大家好，我叫阿德丽娜，我来自俄罗斯，我今天要当一天中国人。我们今天在都江堰大熊猫基地，跟着我来。大熊猫保护研究中心都江堰基地用地面积约760亩，总建筑面积约12542平方米，是全国首家以单一野生物种大熊猫为救护对象和疾病防控研究的科研基地。这里能满足40只大熊猫的救护和疗养。我们现在要进去狼咬院，跟着我走。老师，哎，你好。你好，我今天要跟你一起学习怎么保护熊猫。可以啊，那现在就给你安排第一项任务，就是说在外面找个簸箕，再拿个铲子铲粪便。这个是不是拿出来？老师，外面还有个大皮箱。好搞，熊猫那么可爱，为什么有那么多？我说可能在奶奶的家，在农村也要打扫一点，可是没有那么多啊。你们不要错吗？Oh my god， 熊猫熊猫熊猫，已经饿了吗？他现在正在吃，还要吃，声音好可爱。那你们每天多少个小时工作？就是24小时都有人在这里。去那个大熊猫的地方安全吗？你喂它的时候，你不能做过激的行为。他们自己会去找，还是你们自己到水池里去泡？熊猫是一部分是猫是吗？大餐还是挺难的，好热，可是刚到熊猫就没问题。而感觉那个熊猫真的是一个小公主，他们什么都不需要做。如果有机会的话，我也好想变成熊猫啊！把它摔破！哦哇哦！动！哇！好！现在享用早餐了，就刚刚你给他放的厨子，他吃了，他吃完了待会儿就会玩起来，不像小豆。来，跟爷爷做点运动，左三圈右三圈，脖子扭扭，屁股扭扭，早睡早起咱们来做运动，抖抖手呀，抖抖脚呀，请做深呼吸，学爷爷唱唱跳跳，你才不会老。小咪咪小咪咪，做人可气，乖乐容易。爷爷说的容易，早上起床喊啾喊啾，不要乱。这我们这就是大熊猫的那个厨房，这是专门制作那个大熊猫制作的那个金饲料的地方。要把它做成一个那个圆形的。这个人可以吃吗？人可以吃。熊猫一天可以吃几个？最喜欢这个还是？吃甜的还是比较多。自己也想吃。老师，我一会儿要给你赛，就是更快做，就是三个。一，开始了。二，三。啊，我来不及，我先。
还是做的挺快的。我希望做得好吗？嗯，做得好，可以。请猜我让老师跟我们看做好这样子是什么样的。来，我给你看一下，这个就是我们那个蒸熟以后的窝窝头。哇，好漂亮，闻一下特别香。酷，差不多吧，可以不可以吃？可以，当然可以吃。嗯，好吃，很香。嗯，特别香。很好吃，比较甜的，有点香，感觉我变成熊猫。现在你切个200颗，称在你的右边，挺费劲吧？嗯，行。好了。200，不行。好了，嗯，哥哥弟弟，好了，现在端着它，我们就走。好吃。感觉好辛苦，可是好喜欢喂熊猫，因为它们好可爱，而且它们吃的东西我也想吃。欢迎来到堆雁基地，这里呢就是我们整个园区呢，年龄最大的大熊猫，它的名字叫英，雌性，今年已经是26岁了，它是91年出生的。英呢是我们基地非常著名的一位英雄母亲，它到现在呢自己的直系后代，就是第一代的已经有13位了。然后它在分别在98年、00年、01、05都分别产下了双胞胎。它是我们这边可以说是后代最多的母亲之一了。老师，我要送给你一个礼物。谢谢你，我想英一定会吃得很开心的。谢谢。恭喜你完成了今天所有的体验项目，成为新中国的大体验家。谢谢。好高兴有这个体验。我今天在都江堰围了很多熊猫，很高兴有这么好的经验。现在我更爱熊猫，更爱中国。我是大体验家，I'm in China。